徐小姐你好，这是你们定做的那个更衣间的那个语音播放的模组啊。那从这一个主机，然后主机旁边这个是电源，电源有一个变压器会给你们然后这个是就是这个是开关，按一下它就是用就是里面的喇叭，然后再按一下，它会把里面的喇叭关掉，你就可以里面的喇叭一定要关掉，然后再去接外接喇叭。外接喇叭这里有一个音源孔，这个地方音源孔，我大拇指指这个地方音源孔，那你就可以接到你们的那个外接喇叭。那现在已经切到那个用里面的喇叭了电源也是已经接上去了。那这个就是磁环开关。磁环开关预设就是不是就是它更衣间的那个门是关着嘛，那现在假设门打开，然后有人进去换衣服进去了，然后门关起来，1、2，就是你们是要2秒之后才开始播声音嘛，然后所以说大概就是2秒才开始播声音。那有两个声音是轮流播放，那现在又打开门，然后又关起来。就是这2个声音会一直轮流播放，然后打开，关起来。那这个线是超过2.5公尺，那你就是我这个已经帮你接好。那这个比较单纯这个先这样子，两组。